要带什么，就要看你的本事了。这么好的春光，你舍得浪费吗？昨天那么累，怎么不多睡一点？在事情变得麻烦前，你最好想到怎么脱身。任何干扰你的事，我都会取代的。我只想要这个世界最美好的。我好像总会显得不够耐心。